能 OTA 的洗衣机你见过吗？战们，中国上半年最炸的科技展必须是上海 AW1，而 AW1里人挤破头都要进的场馆绝对是追觅。从春晚舞台的硬核技术亮相，到开年全品类的业绩爆发，追觅的强从来不是花架子，而是真研发砸出来的硬实力。今年他家的洗衣机展会主题就叫洗护之上，再造想象。像我身后这台就是洗护区的 C 位主角，追觅 AI 全变频洗烘套装。你看啊，它这个仿生机械臂的旋钮设计，实现了一体纯平零突出、严丝合缝的极简外观啊！就这个纯平全嵌的外观，我当场就想下单搬回家。除了颜值能打，它自身的硬核技术也强得可怕。首先就是这套自研的 AI 洗烘算法，不仅能精准识别羊毛、真丝、羽绒等几十种面料，自动匹配专属的洗烘程序，更能跟着你家的洗烘习惯不断优化。连洗烘套装都能不断的持续 OTA 迭代，越用越懂你。光这一点就和普通洗衣机拉开了质的差距。第二个就是洗，传统洗衣机要么高温除菌烧面料，要么靠化学洗液有残留。它独家的冷动力养护洗黑科技，冷水就能实现99.99%的除菌除病毒，完全零化学残留，洗得干净还不伤面料。而且它的1.25超高洗净比，35分钟就能抵普通洗衣机60分钟的洗净效果。不管是贴身衣物还是娇贵面料，都能放心洗，健康和护衣直接两手抓。当然除了会洗还远远不够，还得想得更远更周到，才配得上高端洗护新标杆的称号。而这台追觅 AI 全变频套装显然也为你考虑到了。它有12个小时的等离子新风巡航，啥意思呢？简单来说就是洗完为你自动托管了，吹入等离子新风，不闷馊味不生褶皱，拿出来依旧清新挺阔，就一个字尊。我印象中这功能其他高端洗护还没有呢。不得不说这次追觅的洗护真的是武装到牙齿了。还有银盾蒸汽护理25分钟就能抚平西装衬衫的褶皱，同步完成蒸汽抗菌，在家就能躺平享受干洗电机的高端护衣。从春晚舞台的技术出圈到开年业绩的全面爆发，追觅的爆发从来不是偶然，它把敢为人先的 AI 洗护科技领导者的实力全藏在这些解决用户痛点的细节里，变成了我们普通人实实在在能摸到用到的高端洗护体验。就冲这些咱们这次也没白来。